来到影月的变形金刚模型介绍区。那今天要介绍的呢是 IDW 的飞行太保中最后一位 Airride。那 Airride 是一台黑色的战机，乍看之下有点像 F-15吧。那它附带的是这个炮跟这个合体零件。那比较跟其他的不一样的呢是，它这次没有再附这种卡片了，这次附的是一整本的漫画，那里面其实并没有说到 Airride 这个人物，他只是在推广这个 IDW 系列的这个漫画而已。那里面内容大概就是 Combiner World 的剧情吧。那稍微看过，其实内容蛮精彩的。那与其他的飞行太保的飞机比较不同的地方是 ，Airride 的这个翅膀呢，它是可以移动的。它平时没有飞行，可能是这样子收起来。那要飞行的时候，翅膀是可以张开的。那我也不知道什么型号的飞机可以这样子。那总而言之，它有这样的功能。那上面这里有一个洞，它是可以让你装这个炮上去的。那你如果不喜欢的话，也可以把这个合体零件装上去，或者是它的翅膀上面也有两个洞，各一边都有。那我个人是非常喜欢这一款玩具。那它的配色呢，不会像其他款一样那么单调。那主色是黑色，让人家觉得不会说，太过于塑胶感。而且它的涂装这里银色啊做得非常的精美，博派标志在这里也都可以很清楚的看到。那E7的地方比较是没有的。那接下来介绍它变成机器人的过程。首先呢，把手这里掰开成 T 字形，那翅膀整个搬到前面去，那机头翘起来一样成 L 型，这里有个扣子，一个洞，然后这里一个凸，把它合在一起，头转180度，脚打开，从里面伸出来。这个跟之前那几款飞行太保的小队里面的变形都一样，没有差多少。那其实这样子就算是变形完成了啊！这里脚后面要把它收起来。Airride 变形成机器人的过程就这么完成了。那根据漫画里，它的翅膀是垂下来的。那我们也把它的翅膀弄垂下来好了，这样看起来比较跟漫画里一模一样。那它的人物呢，造型其实也没什么好说的，就是很单纯的机器人的样子。只不过它厉害的地方是在于它的涂装。那这种漆，摄影机上看不到，但其实这种漆摸起来的质感非常的好，感觉上就是不容易掉漆。那这种漆，也比较不容易脱落啦。但是一旦脱落，就是整片都完蛋了。那它的配色，总而言之非常好看。那武器，你可以把它拿在手上，但是它有另一种摆法，就是它手上这里有一个洞。那我个人是喜欢把它放在它的手臂上，这样比较不会让人家觉得说怪怪的。那一样是这个。
那这个就是 Air-Ride 的变形介绍过程。那接下来我顺便来介绍说它变成 Spirion 右手的过程吧。手头进去，然后翅膀整个弄起来，手臂手臂这样子，打 L 型以后转过来，脚部的地方合起来。那这个合体零件装上去，四指跟大拇指抠出来。那我们现在来请出 Spirion。镜头不够大。那接下来完成 Spirion 吧。终于的 Spirion 完成体，终于可以呈现在我们面前了。抱歉，终于可以呈现在我们面前了。那就是 Transformer IDW Combiner World 的 Air-Ride 的介绍，就。Sometimes when your hopes have all been shattered, there's nowhere to turn. You wonder how you keep going. Think of all the things that really matter and the chances you earn. The fire in your heart is growing. You can fly if you try, leaving the past behind. Heaven only knows what you might find. Yeah, gotta believe you can survive. You